大家好，有一位初养兰花的兰友发信息是这样提问我的。那么他如何提问呢？他说他想要这个买兰花回去自己养护栽种，到底是选几苗的好呢？今天呢，跟大家简单的讲一下种植兰花选多少苗为好。因为兰花呢，它是喜欢这个景深的，所以呢，最好这个苗数不要太少。一般呢，如果是在网购的话呢，咱们呢就是以两苗，建议的话呢就是三苗为好。三苗生长的成活率呢是相对来说比两苗或者是一苗的好很多的，所以呢，最好是选择三苗或者是五苗之间栽种是比较好的。一般通常的话呢，都是以三苗为主。所以想要栽种兰花的话呢，最好是以选三苗栽种为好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兰花栽种的描述就到这里了。好，下期再见。